一百一十五万第二次，一百一十五万还有没有出纳？一百一十五万，120万，120万了，还有没有？120万第一次，等喊到第三次，120万第一次，彻底都是垮掉。120万第二次，120万第三次，你敢不敢喊？喊啊！快呀，120万！ 我们已经举牌了，120万，难道你没看见吗？举牌了，我们举牌在先的。你是在我落了锤之后才举的牌？我先举的牌，我先举的牌，你后砸的牌。现在是怎么样？先举的牌，请你们替我作证。是我们先举的牌，然后他落的锤。对，对，对不起，我看到的是先落锤，然后您才举的牌。不可能，我先举的牌，你这，我质疑这次拍卖会有问题。 这次拍卖没有任何问题，结果是公正的、有效的。跟工作人员喊素质太低了吧？有本事刚才完成这场事。你好，我在哪签字？我说过我会痛下你，现在你知道我是言出必行。我要向南山县政府申诉，这次拍卖无效，无效，无效！我们要申诉。 Hello. Hello. This is the police station. Am I talking to Wu Ting? Yes, I am. Li Yingzi, your daughter was involved in the marijuana case. What? Li Yingzi. She organized the smoking marijuana. How come? No. That's impossible. Please come to the police station right now. Okay, I got it. 我请求，县政府马上成立调查组，对整个拍卖过程进行调查。如果确实存在问题，我要求重拍。北海，是你自己，你不敢举牌，你现在后悔了，你知不知道拍卖的规矩？ 现场很多人都看见了，是我举牌在先。没错，村长，我先举牌了。县举牌，120万第一锤的时候为什么不敲？非得等到锤子落定了以后你们再说。哎，贵定地盘，地锤什么时候？黄先生，黄县长，现在拍卖的价格和我们澄海置业的价格预期大概还有10%的上升空间，也就是说这块土地根本就没有完成它资源价值的最大化。李海，你愿赌服输。 我还没赌完呢。好，大家安静一下。你们双方的诉求啊，我已经基本上清楚了。这样吧，请你们双方代表暂时到外面稍等一下，我们马上讨论研究，会尽快的给你们一个答复。谢谢。 吴婷，小雨，求求你救救英子，你救救他吧！出什么事了？他今天中午就离开学校了，刚才警察局给我打电话，说他涉嫌大麻案，给抓进去了。我跟你去。车子在哪儿？钥匙呢？在车里。来，你们啊，马上分头去查，看看今天在场的所有人当中。
有没有人看到落锤那一瞬间的事情？让他来给我们作证。好，在没有定论之前，咱们还要做好重金竞拍的准备。明白。这事真是奇怪了，周兴完全是有备而来嘛？啊，完全知道咱们的底细。可就算他有备而来，如果不去出今天这个破事，这地肯定是咱们的。 马上回加拿大来。哎呀，你又怎么了？英子出事了。出什么事了？他现在人在警察局，牵扯到大麻案。什么？大麻案？丁丁，你怎么回事吗？你不是在那看着他吗？你不是天天送他上下学吗？怎么会出这种事儿呢？你什么工作都没有，你连一个英子都看不住吗？你居然怪我！ 这边家里的事情你什么都不管，什么事情都是我一个人在做。出了问题就是我一个人的错，难道你就一点责任都没有啊？好，我有责任，我的责任就是不应该留在国内，我不应该去工作，我应该陪你去加拿大，把所有的工作都扔下，什么事儿都不管。黄局长，厉害，求你别开会了，求你赶快回来行不行啊？好，我尽快赶回去好吗？ 难道还有比女儿比这个家更重要的吗？你根本不知道这出了什么事情，你也根本不知道今天这里发生事情有多严重。厉害，你必须现在马上立刻回来。就算我现在回去，也没有航班了。你就知道挣钱，你心里根本就没有女儿，根本就没有这个家。 过来已于事无补，起码好几天之后。我也知道，即使他现在过来，也帮不上什么忙。可是如果他在我的身边，我不会是这样的。没事的，还有我，这个律师在。这么多年。 什么事情都是我一个人。是，我不工作，我不忙，我生活中所有的事情都不重要。我不是一个宠物，只要好吃好喝我就满足了。我是一个人。我知道，内心的荒芜比物质的空虚更为杀伤。 等我们有了钱，我带你去温哥华最豪华的餐厅吃饭。就是要花钱，现在存着。哎呦，小宝上学不花钱，我们看病不花钱，到时候又不用担心退休，存钱干嘛用？存钱买房子啊！买房子，现在还早呢。不早了，我已经四处开始看。我们现在哪儿买得起啊？怎么买不起？我都算过了，如果买一套小的话，咱们在国内带来那些钱可以交一个首付。那不行，我这工资还不够交啊！你。 你还记不记得咱们刚到这儿来的时候租的那套房子？记得呀。
一栋房子里能住四五户人家，没错没错，咱们买一套房子，大的房子归咱们俩房间，隔壁呢住小宝，在其次的房间还有车库，给他隔出来，分别租给很多人家。你怎么想出这主意？你有天在家玩啊？我想怎么赚钱呢？行啊，那这么一来，不出五年我们就能换大房子了。岂止是换大房子？ 我得换别墅，你知道吗？在别墅我照好多好多照片，让发给国内那些人，让他们看看我活动在加拿大混得有多好。对，给我们公司那个讨厌鬼发一个。哎，那吴姐吗？对啊，咋打招呼去？打什么招呼啊？你跟旁边那谁？哎，那不刘律师吗？ 想干嘛？别管！人家吴姐对我们不错，你就别这不好。别！拍卖师和公证员都做了保证，今天的拍卖程序完全没有什么问题，而且操作过程也是符合规章的。另外，在场的 目睹落锤和举牌的人中，有四个人确认李海举牌在先，有三个人确认落锤在先，另外还有两个人无法判定。我们的调查情况情况一样。由于这次竞拍涉及的金额巨大，为了慎重起见，今天就不做结论了。随后呢，我们会更进一步的 进行调查，以便最后确认这次竞拍是否有效，并确认是否继续竞拍。我没意见，我们澄海置业愿意全力配合。我们会拿出一个双方都能够信服的结论。我相信政府，不过话放在这儿，再成立什么工作组调查，完全是在浪费时间。我不这么认为。 卖房他卖不过我，买地他也买不过我。
我不是他李海滩以后有什么好得意的，就是咱们花的钱也不少。嗯，只要能让他难过，多花点钱我愿意。周总，你放心，咱们只要把成本压一压，多花的钱马上就赚回来。说的有道理，马玲啊，学着点。你什么都好，就是不注意控制成本，花钱大手大脚。 喂，嗯，什么时候？好，嗯，知道了。国土局打来的，说是让我马上去趟电视台，说是李海要求的，又想耍什么花样？那个。 Thank you. No problem. Thank you very much. 走吧。看见了吗？你妈在这等你呢。手续都办好了，可以带英子回去了。事情是这样的，今天下午警方接到举报。 说有个叫王江春的中国留学生在家中治大麻，警方前往搜查，正好英子也在那儿，所以就一起带回警局了。你那么看着我干嘛？我又没做什么。你还没做什么？你看看你这个样子，啊，李英子，我为了你什么都放弃了，不要自己的事业，为了你我跟你爸天各一方。 你跑到这儿来，不仅不好好学习，你还吸毒，你还想干什么？你怎么什么都赖在我身上啊？说的那么好听，为了我放弃你的工作，是你自己在电视台混不下去了。你到加拿大来，是因为你在国内太无聊、太唠叨了，我爸都不想理你了啊！吴静 ，Is everything okay? It's all okay. 这是少了一段啊！那个落锤的时候，马超正在换袋子。什么？怎么单单就少了这段呢？什么时候换不行，非得在这个时候换？他是不是有病啊？马超呢？啊？马超呢？我找他去。 正好啊，大家都在这里，那我就宣布一下，由于澄海置业。 拿不出更加强有力的证据，证明他们自己举牌在先。所以呢，根据现场，拍卖师、公证员以及其他参与人员的意见，确认此次拍卖的流程，结果是公正有效的。李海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恭喜你，周星。 希望你认真去做，别辜负了那片风景。这个。
就不用你操心了，李总。虽然这次拍卖失利了，但是我们南山县还是非常欢迎你来投资。下半年啊，我们还将推出几块土地，希望您能多多关注啊。我会的。好，希望我们有机会合作。对不起啊，耽误大家时间了。改日我做东，向大家道歉。 黄局长，我们什么时候能把正式合约给签了？我们会尽快安排的。多谢。李总，您没事吧？是块地丢了，当然可惜。 我刚才来不及跟你解释，今天的这场拍卖呢，涉及到十几个亿的资金。哦，那既然是这样，你赶快忙你的去吧。不，你干嘛要这么阴阳怪气的干什么？英子呢？英子怎么样了？刚回家。他又没事了，是吧？是，除了抽烟喝酒吸毒，没什么别的事儿。啊？你说什么？他吸毒？你干嘛这么震惊啊？这些不过都是小事儿吗？ 只有你的事业才是大事儿，快去忙你的吧。哎哎，停！妈，妈，你快点过来吧。你还好吗？ 你慢慢说，你妈怎么说？你吸的那个东西啊？我才没有吸毒呢，那是我的朋友，根本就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我说什么他都不相信，我都还打我。爸爸相信你好吗？相信你啊！妈妈，您快过来，把我不想跟他过，我要跟你过。如果你。 实在不想在加拿大，那你干脆就回国吧。我不要回去，我要你过来。啊，我机票已经买好了，我马上过去，好吗？你快点过来，你快点。好了好了，你别哭好吗？别哭啊，英子。我马上过来。 必须跟南山国土局把合约通签掉。是。还有行政部，周总，最好的酒店，最好的酒菜，全部给我点上。我要请本市所有的开发商。我要告诉他们，我拿到了118号地块，李海他败给了我。好。周总，宴会的事情能不能等正式签完合同再说？为什么？这。
李海诡计多端，我怕他出什么花样。对，马林，签合同之前，李海，你帮我盯紧他。周总，请另外安排人吧。 是什么？我的辞职信。什么？该交接的，今天之前我都已经交接了。销售部的工作我已经安排到一个月之后，这一个月里，朝阳公司出现任何情况，我仍然会协助处理。是我给你的钱不够，还是给你的位置不够？都不是。那你为什么要辞职？个人原因。我不许你辞职。 周总，你的挽留我很感动，但是请允许我文艺一下，我心已去。凡是离开我的人，到后边都没混出人样来。我相信，并且祝愿，我离开之后，朝阳公司更加兴旺发达。各位，明天我请大家吃饭。 最后一排，我想给你录段视频，留作纪念。爸爸，其实你心里比谁都清楚真相，对吗？你知道，是李海先举的牌，你后落的锤。爸爸。 有件事情我想问你，但我希望你跟我说实话。这件事情和周星有没有关系？你是不是拿了周星的钱才这么做的？小飞，你竟然这么猜测我啊！对不起，我。朝阳公司我知道，周星我不认识。 直到拍卖现场，我才第一次见到他本人。那这是为什么？失误了。你主持过那么多场拍卖，怎么这次就失误了？我原来预测，这次拍卖会在70万左右结束，可是我没想到，竟然飙升到了100万。 100万，100万，每一次举牌就意味着有5000多万的增幅啊！我心里乱极了，这远远超出了我的心理预期。我高阶自己我不能犯错，我越是高阶自己越紧张，我就混的一片空白，一片空白。周星举了120万，李海他没有应对，周星跳起来了，我想终于到头了吧？我就举起了锤，偏偏在这个时候李海的举牌了，我已经无法控制自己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。 我就要锤。爸爸，他们现在还没有正式签约，我觉得你应该马上去报告他们。你告诉他们，你亲眼看见是李海先举的牌。那领导要问我，明明看到李海举牌，为什么要落锤？我怎么回答？你如实回答。连你都怀疑我拿了周星的钱，难道别人不会怀疑我吗？ 你可以解释啊，你就说你失误了，你出错了。我无法解释，我不能解释，我不能出这个错，你知道吗？为什么？李总，有人找。谁啊？在办公室。 海总。
你彩盘都彩到我办公室来了，不止，我是来看看我将来要负责的楼盘。我就说嘛，如果上帝为你关上一扇门，他总会在不知什么地方给你留下开锁匠的钥匙。我失去一块地，可是我得到一件大奖。套用一句广告语，我。 你值得拥有。这次拍卖会结束以后，爸爸副局长的任命就会下来了。如果在这个节骨眼上，我犯了这么大一个错，那任命就泡汤了，你知道吗？爸爸，你不是不看重这些的吗？我过去我不看重，可是现在爸爸老了。 我不能不为我以后退休的生活考虑了。如果我错过了这次提升，那以后就没有机会了。但这对李海不公平。李海没有任何损失。你怎么知道李海没有损失？就算李海没有损失，那并不意味着你没有错。小雨，只要你不说，我就没犯错。 我是你爸爸，小飞，你把视频删了，啊，我求你了。爸爸，我还记得小时候，有一次我考试只考了78分，后来我把分数改成了98分。你知道事情真相之后，你狠狠地打了我一巴掌，你说你不在乎我的分数。 你在乎是我的人品成不诚实，我能不能面对自己的错误？可是现在，我特别想把那巴掌还给你。小飞，原谅我。爸爸已经是50多岁的人，有些东西。 我不能再失去了，知道吗？我求你了，干嘛？ 你要去哪儿啊？上学。手机交出来。为什么？交出来。钱包。你拿我钱包，我怎么上学啊？你用不着它。从今天开始，每天我接送你，放了学以后没有我的允许，老老实实在家待着，哪儿都不许去。 你这么憔悴的样子，是不是一夜没睡？其实你不用担心，警方调查清楚了，英子没戏打吧，也没参加种植，她跟那些人在一起只是玩儿。这次的案子可以说跟她一点关系也没有。哎呀，那就好，那就好。这下你可以放心了。起码说明英子还有救。救？ 你说的太严重了，我说的一点都不严重。如果不是因为这次的事件，我都不敢想象他们继续这样玩下去，会不会他也去吸大麻，甚至再发展下去，他会不会就……我觉得你多虑了，在美国和加拿大，
我的孩子绝不允许做这些事情。 他在跟我赌气呢。欢迎你加入成海。谢谢。你能告诉我为什么你偏偏选择这个时候加入？其实你第一次跟我开口的时候，我就已经心动了。但那时候我不想放弃跟你一较高下的机会，所以我输了。 我输的心服口服，你能坦然认输，更让我佩服了。超阳花园开盘以后，我准备离开，但那时候，周星向我透露了他的118地块上的拍卖底线。我想我那时候走，不太合适。哼，其实无所谓，他的那个底线猜也能猜出，10亿，对吧？现在他已经得到那块地了，所以我可以很坦然的离开。 可是这一回，我输了，我不服。我理解，周星肯定在背后做了手脚，你说是吧？周星身上的确有很多阴暗的东西，这也正是我离开他的重要原因。但是，出于一个职业经理人的操守，你不能要求我说出关于他的任何秘密。我理解。哼哼。今天的拍卖会啊，你也在场。你有没有觉得那个拍卖师很反常？当时现场那个氛围，所有人都反常。但是今天我注意到一个人，在电视台的编辑机房，他显得格外反常。这样，赵小飞。黄局长，我们什么时候能把正式合约给签了？我们会尽快安排的。多谢。120万第一次，120万第二次，120万第二次，第三次，小飞，有人找你。你好。你好。我可以进来吗？ 可以进，请进。哦，坐我这儿。真是想象不出来啊！你借钱给朋友买房，可是自己却跟别人合租。几个人住在一块热闹些。 那是你和你爸爸。嗯，是，这是我爸。我已经举牌了，125万，难道你没看见吗？你是在我落了锤之后才举的。 肃起来的表情，跟你爸爸还是挺像的。还是第一次有人这么说。还记得我第一次在什么地方见到你吗？不知道。在电视里，当时你正在抱着澄海置业的光。 时候表情就很严肃，当然你说的话也让我特别郁闷。可是我仍然觉得，这个女孩子真的很漂亮。很多人都说，我曝光的时候凶神恶煞的，哪漂亮啊？那是他们不了解你。
我觉得你很透明，你所说的话都是你内心真实的反应。其实我这么晚跑过来，就想问你一句话，但是不管你怎么回答。 我都不会再追问。那天我举牌的时候，摄像机真的是在换台吗？